hope 能忘记，忘记我还爱你，你不用再。我是狗派的，不是啊，我是兔子派的啊。你看刚刚那只猫跑去咬兔子，欸，我不气死吗？只要会欺负兔子的都是敌人，没有什么可爱的东西。你就算再可爱，你去欺负兔子，你就是与我为敌，就这样，没得好商量。换作你说，今天这只猫长得像兔子也没有用，或是今天这两只兔子打架也没有用，没有啦。猫哪里可爱？很欠打，那是杀兔子。好，我们来试试看。我现在沉一点沙好了。我觉得是不是这个压制的地方太低了啊？再来，我们就需要一只僵尸。如果兔子把自己弄死，欸，那就是把兔子弄死的东西不对，欸，啊！我怎么引村僵尸啊？你看，为什么又生了？欸，猫到底生的条件是什么？是只要有床就会生吗？这样子附近我会没有兔子，我会很难过，欸。哦，我刚刚是要试这个高炉，欸，放不进去，那就算了，稀罕哦。那再来，我要盖哪里啊？我要去地狱拿灵魂沙，欸，等一下我想一下哦，我们有水，有稿子，每一只猫条件有一个村民四张床有效床地的。哇塞！这叫我情何以堪？这是不给我养兔子的意思吗？爆 ，OK。我也没打火石，欸，哇，灵魂杀喽！也可以这样子喽。再来试
这里也不一样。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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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好，找律师。哎、欸，我没面包了、哦，不可能吧？哇，怎么感觉不对呀？怎么可能会没面包？我可以圈十只猫，就不会再生了。不是啊，猫要过来让我养啊。我附近兔子被他们杀光了哎、不是我要干嘛？我好像这没历史哎、欸！天哪、啊，怎么会在这里啊？啊，对啦，啊我吃的嘞，那也无去。哎、欸，我这没印象，我那些吃的跑哪去了？四点快半了啊！我完全没进展是怎样？我想一下，我现在缺两样东西：灵魂沙跟冥冥牌。所以看来只能下一次再做了。那现在没灵魂沙跟命名牌啊，不阿德有没有安？安死要干嘛？安死要干嘛？甘草捆用下去了啦，想说不用甘草捆的。而且好像没有马铃薯、红萝卜吼。马铃薯、红萝卜，这些是小麦。因为小麦想说拿去养那个啊，养牛，这样才有皮革。
这边也是小麦。哇，那么衰啊！好，我们去找历史。我们去玩地狱就感觉差不多可以关台了。现在是快晚上了。历史需要历史。有没有历史啊？欸，现在爆掉很惨欸，剩三下。没有，我是干嘛？哎呀，随便睡啦，睡这张床。嘿，距离太远。嘿，啊，找个历史有这么难哦？这里总有了吧？河流生态，那我可以在这边盖那个哎，城市。这里也没有吗？哦，有，前面有希望，有希望！哇！木鱼太多了吧？有了，我是不是记得木鱼有那个啊？有那个村民可以用木鱼的？啊，算了，这不是重点，赶快去找灵魂沙。这个，然后没了 ，Go Go。
可是这盖太下面好像也不是很好齁。好啦，没装备跑地狱哦。哇哇哇哇，这声音，这声音有一丁点大哎。选项按键音乐。啊！等一下，声音好大声哦！敌对生物，环境吗？方块。哎，我没穿衣服啊，什么装备都没有啊。欸、好大声哦、喔！等一下，它是什么声音啊？有友好生物？啊，不对啦！我怎么会想到友好生物？白痴，按错了。敌对生物。这灵魂煞也太下面了吧！我的天，有没有地表一点的灵魂煞啦？拜托！你靠！我还好有。玩家。要做比较机跟中继器，奇怪，我明明地狱门就盖很下面啊，71哪招？还是我这个是空的？我这个平台是中空的，所以它才会盖在这里吗？干嘛？有可能哦。剩两个火把，我没有带炭。嗯。哇哦。好险我没贴进去。哇。哇，走哪儿都不对呢，空的。哦，看一下哦，哇哦，
这样严格说起来，我这个挖的有点烂呢。地狱门生的地方。而且我在忙啥小，我刚刚直接从那边斜坡往下挖就好了，对吧？这里又是哪里？我看一下哦。直直挖过去。再直直挖过去，加油，加油，我们行的。挖穿啦，各位观众。只为了灵魂沙。真的是生的有点糟糕欸，这个不是有点，是很糟糕欸。16个，好，应该够了。再就只剩下钓鱼了，钓到命名牌，我们就可以开始盖铁巨人塔了。哎呦，他跑进去了！哦，很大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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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那地狱门到底是什么音效啊？Oh.